就要预备咯，看好了位置。你又是跟人家重复蹦，我不晓得是不是那个位置会不会被挤下来，屁股大的可能坐得上去。那么呢，我们现在要来了，预备，起，快点！我靠，这么快！哦！瓜，你在哪里？瓜，来，我帮你选号码，不要。等一下是没有来不及坐上去的人会要受惩罚，是这样吗？对，就像玩那个大风吹，那待会我们就一个一个号码会锁座位，来呗。那佩你要帮瓜，那个帅醒跟菲比那个是谁被挤掉？谁的屁股比较大？来吧，呱，我帮你选吗？我帮你选哈，我帮你选哈 ，Number 4，来呗，4号来自己找4号，呱，快点，用可爱或者是发嗲的声音念26个英文字母。我觉得英文字母比较简单啊。呱，我要上来才能讲话。那我们是不是要下来？是，没关系。我刚刚一直忘记按那个入座了，我都一直按头了那个位置，然后结果都没坐上去。我忘了还要按一个入座。没关系，你故意的，我知道。然后我想一下要按入座才能坐。那个瓜子是 iPhone 的，比较吃亏。我们好像不用按baby 没有按，那为什么？但我点了那个位置都一直坐不进去啊。菲比被那个帅醒给拎上去的吧？不知道啊。我念那个26个英文字母好了。A B C D E F G H I J K L M N O P Q R S T U V W X Y and Z。唱完了。谢谢，不够爹。可爱，没有可爱，好吗？那我们请各位下座。开讲了啊！来，我们看看谁是怎么样下座啊？下座是我哇！飘零55，飘零今天中2次飘零中2次恭喜飘零，恭喜起立。帅醒这次有8，国柱有5，莫妮卡我13，来呗。先下了。下来跳一下啊，不要摔伤，谢谢你。你教我怎么下来头像，按头像，按自己的头像。头像有个离开。OK， 谢谢小峰。好呗，那我们要开始第2轮了。预备起，快点，去，在。对不起，我刚才忘记说位置。小光，不好意思，下来再一次吗？好，现在是谁？我看一下哈。谁没上座？不要跑啊！到底是谁？你这样子不知道是谁啦。刚刚是佩佩没有？佩佩来呗，佩佩。为什么我刚才上座我会跳出去啊？我刚才是跳出派房又赶快跳回来。你可能是网络不稳。来佩，来，佩是佩，来。好，